来了，客官。今日主打黑茶，豆瓣高分影片驾到。为了大家的小心脏，小青这次没有挑选特别吓人的，而是找了一部黑色幽默恐怖片，足不出户，剧情稍微带点悬疑，反正是真的很不错。小青这次是真的喜欢，期待大家也能喜欢。夜深人静，一对蒙面男女盯上了自动取款机，男生一手榔头使得炉火纯青，直接将自己崩晕。女子凯莉娴熟地制造简易炸弹轰碎机器，在警铃声中不慌不忙地取钱救人。原计划中，警察赶到时只能吃他的车灰，谁料车子卡在了半路，这种只差一步的感觉着实令人不爽。凯莉算是法庭常客，这次辩护律师用的酗酒借口虽是真的，但他之前就用过。法官综合考虑后提出，凯莉在家接受8个月的家庭监禁就好。他不知道这个惩罚算是对了，因为凯莉与家里人关系不好，妈妈是个神经大条的女人。警官汤圆给凯莉戴上特制脚铐，不能走出固定的距离，被弄断或者毁掉就会发出信号。妈妈还在一边夸真是高科技。除此之外，妈妈还爱八卦各种事情，与不善言辞的继父十分相配。第二天清早，凯莉出去放风，她的手机已停机，忽然一阵烟雾飘来，是邻居在烧火。凯莉与其对视一眼，认定邻居不是个好人。晚上妈妈又霸占了电话，无聊的凯莉只能以广播解闷。听着听着，她认出这个与主持人倾诉家中闹鬼的不就是自己老妈吗？什么电费变多，食物变少，地下室还有莫名白影。凯莉迫不及待对妈妈嘲讽一波，却被告知她小时候也因害怕有鬼无法入睡。凯莉才不相信，没想到她在厕所方便时听到了怪声，不禁跟着开闸关闸，直到实在忍不住才彻底放松。凯莉没放在心上，毕竟老房子有响声很正常，她一觉睡到天明。准备上网时，电脑出了点小毛病，无所事事的凯莉想着去地下室解闷。她翻旧物时，冰柜边传来刺啦啦的声响，以往的恐怖片人就该好奇了。凯莉偏不，她淡定地上楼接待心理咨询师秃尼，靠着一问三不知，成功逼得秃尼在5分钟内撤离战场。凯莉逍遥自在地吃吃喝喝，家务什么都不在她的关心范围。妈妈也没办法，她连唯一清晰的电视机都争不过，还能做什么呢？看电视到深夜的凯莉迷迷糊糊在沙发上睡着了，眼前闪过黑影时她醒了，随后发现电脑恢复了正常。凯莉总觉得不对，躺上床后，她又听到似猫似小孩的叫声，接着变成你好摩托的欢乐歌曲。凯莉确认声源来自地下室，她下来刚打开的灯3秒就熄灭了，黑暗处似乎有人潜伏。凯莉打开手电，往里走时被白布包裹的耶稣像吓了一跳，她刚想这可能就是妈妈说的白影，脚链响了，低头时被一只手猛地抓住凯莉脚腕，她慌乱间弄出大动静，引得妈妈下来批评教育。凯莉顾不得顶嘴，紧张地说家里有人需要报警。妈妈只当她是在梦游。然而楼上传来了脚步声，母女顿感不安。继父外出上夜班，楼上没人，哪来的脚步声？两人蹑手蹑脚想去查看，刚踏上楼梯，灯就亮了，眼见有影子印在墙上。凯莉只好提着雨伞蹲在楼梯边，等那人露脸就是一顿暴锤，结果只是一场乌龙。来人是收到凯莉脚链信号的汤圆，来得如此之快的原因是他住在这个社区。汤圆潦草地检查完地下室，认为贼人已经离开。凯莉因没看清描述不出那人面貌，妈妈扑哧一笑，表示这事是闹鬼。这下汤圆来劲了，他眼馋研究超自然现象的回报已经很久了，听到妈妈这么说，决定无偿提供高质量检测机器，据说能记录鬼魂，妈妈万分感激。凯莉却对这个略显笨拙的警察不抱信心，或许污蔑大肆装设备的行动真的惊动了鬼魂。当晚凯莉睡觉时，就听到嘶哑的声音说，太好了，你知道吗，我仍然能看到你。凯莉扭头发现那是窗边憨厚的小熊在说话。雷雨轰鸣的天气怎么看怎么不对，凯莉狠狠将小熊暴揍一顿，听到他哀嚎着说想和他交朋友，干脆丢进火炉烧掉。令人没想到的是，第二天凯莉冲澡时，小熊竟擅自闯入，都已经被烧得焦糊，还试图说话。汤圆再次被叫到家中，他检查完小熊后失望透顶，认为灵异之事都是凯莉编造的谎言，一气之下将所有设备回收。妈妈对这件事也流露出明显的怀疑。凯莉没想到所有人都不信自己的话，只好找咨询师秃尼倾诉。
兔妮听凯莉说她妈妈觉得房子闹鬼时，眼神若有所思，含蓄地指出某些药物能导致人神经错乱。凯莉一口否认，兔妮没再继续说教，而是让凯莉将惩罚看作契机，好好提升自我进步。凯莉接受建议，在家读书，衣柜门吱呀一声开了，凯莉直接将门卸掉，断绝噪音来源。没想到衣柜里还有小门，凯莉这次没动手，而是看看狭小的空间到底有什么能搞事。拿出一看，基本是她用腻的东西。当看到一双皮鞋，凯莉心血来潮，穿着跳起踢踏舞，转着转着，眼前冒出个黑影，凯莉差点吓得升天。黑影只不过是想求助的继父，凯莉心情糟糕，一口回绝，但想着要抓住契机改变，便又傲娇的回来帮忙。继父第一次跟他这么亲近，忐忑不安，絮絮叨叨。凯莉听出他有哮喘，随口说把屋内的破烂家具清理下才好。继父表示他妈爱乱扔，凯莉认为要是珍贵的东西不会被放在地下室。继父嘴快说出东西不一定是他们的，或许是别人捐的。凯莉一头雾水，继父却不愿继续。凯莉行动力迅速，没多久就找到答案。原来这栋房子之前是戒瘾中心，曾有女孩在这被捅67刀失去生命。对此妈妈解释是房价便宜，要是做中间商还能赚不少差价。凯莉质问她怎么不告诉自己，妈妈心酸地说，买房时凯莉还小不敢说，长大后母女二人再也没有交流。凯莉语塞，她转头找汤圆要资料，得知被杀的女孩叫栗子，死前不止被捅还被咬过，凶手直到现在也没抓到。深信灵异界的汤圆认为，现在屋内的异常是栗子在发信号求助，只要凯莉在这就逃不过。于是凯莉想申请换地方，律师表示只有在家待够3个月才有机会。凯莉暴怒，3个月后说不定他就入土为安了。想开口教育的兔妮也被他狠狠怼了一顿。凯莉的情绪在妈妈进来时彻底爆发，她发泄完后跑出了门，在场之人都被震到。兔妮刚想提建议，屋内灯灭了，妈妈安慰老房子就是这样，容易跳闸，大家都忙着试开关。期间光亮时，谁也没注意到有团白布站在兔妮身边。等电恢复时，兔妮已经被衣架插出大窟窿，与他有过争执的凯莉自然晋升嫌疑人。凯莉一再辩解也没用，至于妈妈说的幽灵报复，更被认为是无稽之谈。凯莉知道这下官方不会给她换地方，第二天就收拾包裹离家出走。汤圆前来拦截，苦口婆心的劝说栗子是在等她帮忙。凯莉只用监禁8个月，但栗子要困一辈子，给这个可怜的灵魂一个倾诉的机会不行吗？凯莉也心软了，她回到家里的地下室，希望栗子有话直说。这下凯莉真得到了提示，一直从管道滚落的牙套，楼上响起音乐后，她又找到木盒，里面有药物和精致的怀表。凯莉立即叫来汤圆，看着2个毫不相干的物件，凯莉提出或许栗子本身就是小偷。凶手确认后开始行凶，过程中因情绪激动伤了嘴，结果牙套掉了，又怕被人发现，所以没有寻找，就撤离罪案现场。汤圆听完觉得有道理，凯莉早有嫌疑人目标，做皮毛生意的邻居，他想直接晚上来找证据。汤圆觉得放个监视器就行，直到邻居因咬瓶盖取出牙套，两人相视一眼，最终商定凯莉进屋找线索。经验丰富的他从废车卸了个零件用作撬锁，没想到钥匙就在随手拿的箱子下面。邻居家脏乱不堪，凯莉并没任何发现。等笨拙的汤圆过来，凯莉表示要强行去抠牙套，邻居刚好也睡着了。有的小伙伴应该知道，牙套会有2根钢丝卡在牙上，凯莉不熟悉，生拉硬拽下将邻居惊醒，牙套飞到报纸堆，凯莉顾不得捡起，立马逃走。汤圆见他样子就知出事了，谁知自己跟着逃跑时踩到了捕兽夹，眼见邻居冒出了头，凯莉将汤圆藏在废车下，自己坐诱饵往一边跑。汤圆看见邻居端着猎枪，连忙从电台拨号给凯莉通知此事。凯莉知道后发现门口有人影，迅速拿着园艺剪藏到地下室柜中，听着脚步声越来越近，她掐好点，开门的一瞬就往前刺，谁也没想到那人竟是继父，幸好送至及时，没有酿成悲剧。凯莉因心存愧疚，主动包揽家务，而汤圆未跟凯莉商量，在邻居走后独自行动，歪打正着发现了重要证据。汤圆兴奋地拍照记录，第3次时似乎有个人影，他不敢再留，却在出门时被逮个正着。看来邻居自从被抠嘴就保持着戒备。汤圆没什么心眼，直接说邻居是凶手，有怀表可以作证。邻居很淡定，因为怀表不是他的，而是养子尤金的。尤金是机械天才，只是后来路有点走歪，试图拼装猫猫狗狗。
邻居尝试纠正起不到作用，被迫将他锁了起来。可3天后，尤金不见了。这件事发生在栗子遇害前。邻居认为尤金没出镇子，毕竟杨子只喜欢蜗居在阴暗的空间。另一边，凯莉辛苦做完家务，放工具时遭到打击，东西杂乱让她没法关门。凯莉暴力加塞时捅破了柜门，意外发现后面别有洞天。这里有个能看到客厅的洞，往上就是阁楼。凯莉通过缝隙见到里面有人，头发灰白，戴着耳机，她忍不住吸口凉气。平静后再看屋内，人已不见，并不是瞬移，那人扒在门框边偷看呢。凯莉这辈子都没这么害怕过，使出浑身解数才从食物柜逃出。刚上车锁好门，怪人就追来了，不说话也没做什么动作。凯莉顾不得多想，一路飞飙到警局报警。可惜警察不信墙里住的有人这种话，凯莉急得不行，万一妈妈回去出事就麻烦了。幸好汤圆及时赶到，原来汤圆先前从邻居家出来后，见证了小熊口吐人言。他找到底座的录音带，才知道凯莉小时候就知道墙里有人，而且正是游击。警局与凯莉家方向相反，两人在路上擦肩而过。汤圆是靠定位器找到警局的，此时妈妈已经收拾好食物柜了，她隐约听到有声音，门铃及时响起，打断妈妈的好奇心。来者正是凯莉和警察，可就短短一会儿，工具柜的木板变得异常结实。凯莉只好找到食物柜的缝隙，指出家里丢失的东西都是尤金偷的。警察怀疑，如果尤金杀了栗子，为何15年都住在这？凯莉哪能知道？然而另一边，警察找到了药品，没人相信这是凯莉与怀表一起发现的。众人再次集中批评，兔妮提出各种难懂的专业术语，反正就是暗示凯莉是为了逃避监禁，神经出了问题。妈妈也不再提闹鬼那些事。孤立无援的凯莉趁大家不注意，强拆了食物柜，她失望了。后面不知为何真成了墙，所有人都不惊讶，凯莉的信誉彻底崩塌。兔妮甚至提出送她去疗养院，妈妈没有反对，双方要谈论疗养细节，全程有警察陪伴。吃点心时，凯莉发现兔妮也戴牙套，联想到上次跳闸只有她受伤，一个可怕的想法浮现：栗子的死是不是与兔妮有关呢？凯莉先服软，随后找借口把妈妈叫出去。她将自己的想法和盘托出，并说如果兔妮之前正好在戒瘾中心工作，躲在墙内，尤金很可能看到了什么，所以想要提醒他们，只是方法有些独特。妈妈不太相信，可还是答应用八卦术拖住兔妮。凯莉趁机在地下室疯狂查资料，功夫不负有心人，她找到了关键证据。接待室的兔妮被妈妈的絮叨逼得要疯，坚持要借用厕所。妈妈见她发脾气也不好阻止，于是来找凯莉汇报情况。母女俩再上来时，连警察都不见了，楼下厕所又没人。凯莉心觉不妙，我装好才上楼查看。兔妮刚好从2楼的厕所出来，凯莉试探地说栗子是她杀的。兔妮忽悠妈妈没成功，随即撕破脸皮。凯莉不愧是女汉子，打起架来毫不手软，用手臂的削皮器粉碎了兔妮的脸皮。兔妮靠着肥硕的身子反掐住凯莉的脖子，被遗忘的妈妈以垃圾桶解救了凯莉。兔妮被蒙住后视野受损，追击时撞上门又摔下楼梯。凯莉与妈妈躲进房内，发现了被螺丝刀插死的警察，还没来得及惊慌，兔妮已恢复战斗力，找到电锯切门。凯莉急中生智，想到毁坏铰链，汤圆就能赶来支援。妈妈只找到迷你剪刀，准备再翻时，在柜中看到了油金。原来这个家早就被他打通。凯莉让妈妈先去里面躲躲，自己在后争分夺秒剪断铰链，才往里进。虽暂时躲过，但腿也被刺伤。兔妮刚想继续，门铃响起，是赶来查看凯莉的汤圆。兔妮一向形象良好，轻松地将杀人罪名推给尤金。汤圆信以为真，不仅告诉他凯莉的定位器，还将手机交出。凯莉试图通过风口通风报信，凶手是兔妮。汤圆没听清，撅着屁股扒拉工具柜。兔妮准备行刺的刀都被他当作工具，杀人有傻福这话不太靠谱。凯莉刚爬到侧面，就见兔妮袭击了汤圆，定位仪也被他拿走。生机渺茫之时，凯莉看到了尤金，可惜尤金的电话只是电视播放器。看到凯莉受伤，尤金还送来医疗箱。妈妈看到伤口，情急之下端过尿壶就想往凯莉嘴里灌。尤金忍不住笑出声，凯莉怒了。如果尤金勇敢点，将栗子的事说出，现在也不会有那么多无辜牺牲者。但尤金从小惧怕与人交往，也担心话说不好反被当作凶手，秘密就这样烂在心底。妈妈担心凯莉会伤害到尤金，凯莉扭头发现他也戴上耳机，似乎是拒绝被批评。凯莉看到墙上有自己的照片，开始好奇，
尤金见他没那么生气，掏出一本画册，里面记录着凯莉从小到大的生活，直到凯莉离开家的那天。尤金再也没机会画凯莉。最后面有张栗子的照片，凯莉忍不住问他为什么不帮忙。尤金思索一下，提出有个地方可以藏身，说完披着白布站在墙边。凯莉对他奇怪的脑回路感到无感。忽然利刃刺入身体的声音传来，兔妮竟不知不觉摸到此地。翻拍最忌讳废话，凯莉趁他长篇大论时泼出尿罐，接着与妈妈从天窗爬到房顶，从此跳下去不死也残。母女俩想了个计谋，凯莉做诱饵藏在前面，妈妈从后偷袭，结果发力过猛，差点给自己荡出去。兔妮遭受攻击，竟还抓到了屋檐。凯莉见状踹掉瓦片，一手飞瓦格外漂亮。兔妮重重坠落在地，母女这才松了口气，准备报警时，妈妈犹豫该用什么说辞。凯莉不耐烦的话被一只拳头打断，兔妮竟然还活着，或许是身上的肉帮忙做了缓冲。妈妈被兔妮用电线狠狠勒住，凯莉不省人事。尤金及时伸手敲醒她，还递来一把武器。凯莉光速将其插进兔妮下巴，倒也不必担心不死，因为武器是尤金特制，轻轻一按就可脑袋开花，就是牙套飞进了凯莉嘴中。咦，想想就恶心。7个月后，凯莉可以解除监禁了。妈妈拿着相机做记录，汤圆并没死去，继父也安然无恙。拍着拍着，相机没电了。凯莉不用问就知道是谁，可鲁的小可爱尤金。小晶实在太喜欢这种结局了，全剧看完真的轻松，完全不像是恐怖片。一直陪着凯莉长大的尤金太温暖了。想必妈妈曾说，凯莉小时候被吓到就是初见尤金。只可惜小女孩逐渐叛逆，长大后就忘记此事。尤金明显很想念凯莉，所以在他回来时用小熊唤醒记忆，还帮忙修电脑。剧中除了主线，其实影射了不少内容，重组家庭的关系，父母与孩子的沟通交流，所幸都是好结局。有兴趣的小伙伴一定要去看，看完不笑回来找小青。严肃严肃，忘记这是一部恐怖片了。好啦，现在饭是要打烊了，如果喜欢小青制作的影片，记得帮小青点个赞，你们的鼓励是小青坚持不懈的动力。我们下期不见不散了，爱你们，